随着中俄联合战略巡航的增加，美军方终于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美军最新的研究报告宣称，中国和俄罗斯等正在针对美国本土加紧部署前所未有的综合打击能力，这是冷战后美军方第一次意识到本土不再那么安全了。这显然是知道害怕了。美国建国200多年来，除了日本人偷袭珍珠港事件之外，美国本土还没有受到过直接打击。美国国家安全战略最重要的就是保证美国本土不受攻击，而自冷战后，美国的本土安全战略则提升到了美国本土不受安全威胁。太平洋和大西洋是美国的天然安全屏障，而大西洋对岸就是欧洲，等于是美国的后花园，自然是绝对的安全。因此美军主要面对的就是西太平洋一线。在苏联解体后，俄罗斯的国力和军力都严重缩水，尽管有不少战略轰炸机，可已经是无力单独面对美国了。中国虽然一直是军事大国，可之前中国的远程打击能力有限，不管是海军还是空军，要想威胁美国本土，也只能是望着太平洋兴叹了。美国不仅要保证本土不受安全威胁，甚至于还梦想着通过岛链建设，把中国封死在自己的海岸线上。然而近几年情况似乎是有了很大的改观，那就是中国的战略投送和打击能力得到了极大的提升。尽管中国的航母和大舰还不够多，尽管轰六系列航程有限，可到东太平洋沿岸转一圈的能力也基本上算是有了，这就使得美国人的小心脏有些悸动不安了。而近几年来，随着中俄两军每年例行联合战略巡航的增加，以及中国军舰偶尔出现在美国近海，这令美军可是有些坐不住了。如果是偶尔一次，应当也没有什么，可每年都要例行进行，美国人就不能不认真考虑这个意图了。美军这一研究报告并非完全是为了要钱，或者是为了制造中国威胁论，也并非谦虚，而是真正意识到了不安全。美国安全的终极目标是保证绝对的本土安全，为此曾设计了封锁中国的三个岛链战略，自由航行也好，无害通过也罢，更多的体现美国的韧性与霸道。此前美国人从未想过有一天中俄也会在美国的家门口来这么一手，这首先在情感上就难以接受，更不要说这预示着中俄也有心让美国人感受一下不安全味道。冷战后，一家独大和全球干预战略使得美国在发展武器方面可以说是有些松懈，也可以说是严重低估了中俄的军力发展能力和速度。美国曾经搞过一个滨海战略和迁舰计划，这个滨海战略自然滨的不是美国的海，而针对的主要是中国，自大帝认为可以围着中国近海打，可没想到的是，中国搞了一个区域反介入拒止战略，美国舰队非但滨不了中国的海岸线，反而要后退2000公里。美国会安全委员会最新的研究报告就明确承认，自己的海军进不了中国海岸线1000英里之内。而前一段时间，美军规划要把关岛打造成世界上最严密的堡垒，这距中国的海岸线可就远了去了，显然是怕中国首先攻击这些西太上最重要的基地了。正是因为中国拥有了强大的区域反介入拒止能力，美国最先进的朱姆沃尔特驱逐舰一下水就落后了，此前进行研发的大笔投入也就打了水漂了，美国海军进不了前，战略轰炸机也就成为了威慑中国的关键了。可是虽然美国的 B-21 在中国新战轰之前定型成军了，可迟迟不露庐山真面的中国轰20却又让美军更恐惧了。轰20没有在预期的时间内露面，不意味着遇到了技术瓶颈，很可能是在重点打造后发优势。从目前蛛丝马迹看，即使不领先于 B-21 也要与之各有千秋。试想一下，轰20配上空射远程超高声速导弹，就算不能威慑美国的重要腹地，太平洋沿岸的重要目标，中国周边的美军基地可就处于了极度危险的境地了。即使是轰6带上远程导弹，也足以让美国感受到严重的不安全。中国虽然没有美国那么多航母，可以中国的速度和能力短期内也就会大增，重要的是055大区
可是完全治愈了中国的火力不足综合症，像大鱼下载一样的速度，可以说是需要多少造多少。美国有一半以上的先进战机和战舰在趴窝，所以要不了几年，中国的海空战斗力完全可以比肩或超越美国。美国有一小时到达的空天打击系统，可没想到的是，中国也搞出来了这么个小玩意，似乎也有一定的后发优势了。在临近空间领域里，目前似乎只有中国已经实际上拥有了打击能力，这东西可是性价比非常之高的，还是非常难防。美国军费虽然是多得吓人，可美国要升级换代的东西也实在是太多。重要的是，军费的一大部分是用来进行全球干预的，目前正在进行的两场战争就对美国是一个巨大的消耗，这使得美军的军费更是捉襟见肘，入不敷出。也就难怪美国会国防战略委员会得出美军的战略已经过时的结论了。中俄联手不仅是力量的叠加，最令美国担心的是中俄在军用技术和制造上的互通有无，这会加速中国军工科技与制造能力的提高，美国就更加困难了。总之，保证本土不受安全威胁，这一直是美军最重要的任务目标，也是美国国家安全战略的最重要的一环。尽管中国无意攻击美国本土，可展示一下攻击美国本土的能力总是必要的。美国总想着能打击他国本土，而他国无法威胁美国本土，这让美国觉得自己非常的安全。可现在看来，这个梦想正在被打破。前两次世界大战都是在欧洲为主战场，美国的设计是第三次世界大战要在亚太，可中俄这一联手可就明确告诉美国，战争也可以是在美国本土发生，或者说是在东太平洋上爆发，就算突破太平洋防线有难度，中俄也可以联手通过狭窄的白令海峡直接从阿拉斯加进入美国本土作战。中国军事实力的快速提高，不仅仅是本土防御，也要打出去，进攻是最好的防守，而中俄若联手，战火恐怕就有可能直接燃烧到美国本土了。